斑呢，它是指这个牙齿发育的那个缺陷部位，也就是窝沟，点缺陷沟。那么这个地方的菌斑呢，它和平滑面菌斑呢，它在这个成分上呢有显著的不同。但是呢，这个窝沟菌斑的研究呢，进展非常缓慢，进展非常缓慢。那么这一部分呢，在我上学的时候呢，我那时候是口腔内科学，那就一本书，那本书呢是第一本。那个时候呢，那个教材上呢，也是分这么两部分，平滑面菌斑、窝沟菌斑。那个窝沟菌斑的那一部分呢，就那个时候的教材的窝沟菌斑的那一部分内容呢，或你们现在的这到现在的这些个分科以后，教材又不断的更新了以后的教材的那个字呢，就窝沟菌斑的这个描述呢，一字不差，远要超过来的。也就是说什么呢？窝沟菌斑的研究这么些年进展不大，没什么展，还是那个东西啊。窝沟菌斑的组成呢，比这个平滑面菌斑呢就简单多了啊。总体上讲呢，它与平滑面菌斑呢有显著的不同啊。窝沟菌斑里边的这些个滞留的这些微生物啊，类型呢更为有限，就是说它的有限啊，有限。以革兰氏阳性球菌和短杆菌为主，这两种菌为主啊。偶见酵母菌啊，没有中间层，就是它简单了，没有中间层啊。这个地方呢可以发生矿化，你在研究这个窝沟菌斑的时候，经常可以发生见到矿化的现象。基质呢，它同样是由微生物和这个基质成，它的基质呢呈均质性，就没有那么多的变化，因为它那个体积小呀，没有那个那么多的基质的变化，就是均质性基质。均质性基质的基础上，粘接了一些个类型比较少的一些个细菌，构成了一个窝沟菌斑啊。窝沟菌斑可以见矿化，我们说这个矿化对于我们这个牙齿来讲非常重要，非常重要。从这个龋病的发病来讲，你见到了矿化是个好现象还是坏现象啊？是个好现象。那么我们说牙齿，它就是从组织学上讲，它就是两部分，龋病啊，一个是无机物脱矿，一个是有机物降解啊。那么无机物脱矿以后，如果说我们口腔那个唾液也好，外来的食物饮水也好，它能够迅速的把你脱矿的那一部分给你弥补了，发生了矿化，那这个牙齿不就修复了吗？啊，那有机物还没降解之前，脱矿那一点点，我迅速矿化，那不就不存在龋病了吗？对不对？所以说，如果说及时的发生矿化，这是对于龋病发病来讲是一个有利的一个方面。那么这个地方呢，就是讲了一个菌斑的一个结构。那么说到菌斑的结构呢，一定是包括两方面，一方面呢是平滑面菌斑，一方面是窝沟菌斑。那么具体到每一个平滑面菌斑也好，窝沟菌斑也好，它又包括两方面的内容，一方面呢是细菌的构成啊，一方面呢是什么基质的构成。很好，这样呢通过我讲的比较慢，比较细，所以呢我这么一讲，我估计你们就记个差不多了，回去呢稍加的自己对照书的看一看，也就没什么问题了啊。这是菌斑的结构，下面这些呢你了解一下就可以了啊。第二一个呢就是菌斑的组成。那么菌斑的从这个成分上讲呢，它80%的是水和20%的固体物质构成。那么固体物质呢就包括了那些个细菌和那个基质，对吧？80%的水，20%的固体物质构成的一个菌斑啊，这是那个物质构成。下面呢，我们看一下菌斑的形成和发育。就说菌斑是龋病的一个诱发因素，那么它是怎么形成的呢？
啊，是怎么来发育成熟的呢？啊，它具体的一个啊，那刚才那个讲到这个前面这个大体上的过程，从宏观上讲的你已经知道了，下面详细具体看一下。菌斑的形成和发育呢，我们人为的呢把它分为三个阶段，三个阶段啊，实际上呢它是一个一连串的一个过程啊。第一个呢就是获得性膜的形成和细菌的初期集聚，这就是一个刚才讲到的那个菌斑要形成，它不可能直接附着在牙齿上面，必须有一层获得性膜。那么这个获得性膜是牙齿一旦暴露于口腔，萌出的口腔以后，在获得性啊，在这个牙齿的油脂的表面迅速形成的一层蛋白膜。那么它形成以后，细菌会迅速的附着在这个膜上面啊，这就是一个第一个阶段，这就开始，也就是说菌斑呢就在这个地方呢开始发育了，这是第一个阶段。第二一个呢，细菌迅速的生长和繁殖，这些过程都是非常短暂的啊，快速的生长繁殖。第三个呢，就是它最后成熟啊。那么第一个呢，我们首先看一下获得性膜的概念啊，这个呢大家要掌握它啊。再一个呢，你的这个首先呢，我们看一下它的概念，什么是获得性膜？什么是获得性膜？获得性膜它就是唾液里边的唾液蛋白。或者是糖蛋白，这都是唾液里边的常规成分。那么这两种成分吸附到牙面，吸附到牙面所形成的生物膜，我们称为获得性膜。所谓获得性膜呢，就是说它只有牙齿萌出在口腔内以后，它才能够形成，它才能够形成，所以叫它获得性。那获得性从哪里获得的呢？从唾液。那唾液里面什么成分呢？糖蛋白或者是唾液蛋白，这样的呢形成了一个生物膜，生物膜我们叫它的获得性膜。那么这个获得性膜一旦在牙体的油脂的表层附着，它又可以我们人为的把它呢分为两层，一层呢叫表面膜，一层叫表面下膜。那为什么要把它分成这么两层来理解呢？因为在这个菌斑的形成上，刚才我也提到啊，这个获得性膜有个功能啊，一个呢它是要获得性膜要附着在牙齿的油脂表层，另一个呢它的上方呢，它的口腔侧呢，它还要粘附细菌，它执行从昨天它执行这么两大功能嘛，所以我们把它分成这么两层呢有利于理解。那么表面下膜，所谓表面下膜呢，就是与油脂紧密接触的这一层膜。那这一层，在这个地方，那么这个地方呢，这个表面下膜它是附着在油脂上面的。那么这一层呢，它由树枝状的突起构成的。那么树枝状的突起到哪里去了？就扩散到油脂的晶体之间啊，油柱之间呀。啊，那么这个表面下膜的获得性膜这一层，它深入到油脂里边多深呢？1到3个微米，你看，那么从这个地方呢，我们可以，你说我们这个牙齿，我们说这个油脂，看起来非常光滑，非常坚硬，啊，结构非常的完整完好，但是，并不是没有缝隙可钻，对不对？你看这个那个来自唾液的这个获得性膜，它能够形成一个凸起，然后呢牢固地附着在这个油脂的表层，并且还进入了1到3微米的一个深度。那么这样呢，这个获得性膜那就是非常好的保护了我们的这个油脂啊，油脂。那么这个表面下膜，这是表面下膜了。表面膜呢，就是在这一个表面下膜上方不靠近口腔侧的呢，叫表面膜。这一层膜它的主要功能是干嘛呢？就是
提供一个口腔内的细菌粘附到这个表面下膜的一个介质，对吧？这是这个获得性膜它的概念和它的理解啊。另外呢，这一层获得性膜，我们对这获得性膜它的功能的理解呢，两方面来理解这个获得性膜的功能。那一个呢，它有有利的一面，一个呢，它有它不利的一面。所谓不利呢，就是有利于龋病发生的一面，啊，要这么来理解它这个获得性膜的功能。也就是说，我们牙齿萌出以后，为什么要附着上一层获得性膜呢？哎，这个获得性膜呢很重要，对于保护牙齿很重要，对于龋病的发生呢也很重要。所以它又有利的，又有不利的，又有不利的，这是获得性膜功能的理解。那么具体的呢，有四个功能。获得性膜有四个功能，第一，修复或者是保护油脂表面，修复或者是保护油脂。那么这个功能的实现呢，它是通过什么呢？就是这一层获得性膜，它具有这个或第二个功能是一体的啊。第二个功能什么呢？为油脂提供有选择的渗透性，选择的渗透性。那么这层膜附着在油脂的表面，本身呢就是对牙油脂的一个保护，它一层大白膜，对吧？能够阻挡细菌，阻挡这个外界的这个酸，对吧？对这些刺激。那么它又能够提供选择性的渗透性，什么意思呢？当这个牙齿，比方说它发生了脱矿，就是牙齿开始破坏。你比方说我们喝了一个饮料，喝了个饮料，或者是吃了一些酸性的东西，它肯定牙齿要形成一个脱矿啊。那么它发生了脱矿以后，我们这个获得性膜呢，它有个功能什么？选择性，它能够把这个唾液里边或者是我们吃的食物里边的这些矿物盐让它透过去，然后呢迅速的把这个脱矿的那个地方修复好。这就是选择性渗透性。这个呢是对什么呢？有利的一面啊。也就是说我们在生活中有体验，我们的牙齿当你吃这个比方说菠萝或者是其他的酸性的东西，当你吃多了以后牙齿会酸，但是呢你就不管它，很快呢自己也就不酸了，就倒牙，对不对？那么这个呢就是通过这个功能来实现的，就是自己能够发生矿化的啊，有相当强大的这个功能还是啊。这个呢是有利的。第三一个功能呢，影响特异性口腔微生物的对牙面的附着，啊，影响它这个特异性口腔微生物的牙面的附着。这个是什么意思呢？你比方说，两方面理解，一个呢就说是有利的。你比方说这个有些牙齿它不发生龋坏，不发生龋坏，并不代表菌斑里面没有致龋菌，啊，但是呢它里面都有。但是它这个获得性膜呢，它能够更强的吸附非致龋菌，啊，它对那些个致龋菌呢，它有排斥作用，不太让你来附着。那么这样的人或者是这样的牙齿，它就不太容易发生。但是有些牙齿或者是有些龋敏感的人，他这个获得性膜呢，他就是想粘附这个致龋的微生物。它呢在一定时期呢它大量的粘附这个东西，它吸收这个东西。那么对于那些有利的那些个非致龋菌呢，它排斥。那么这个牙齿或者是这样的人，他就去处于一个龋发病一个阶段，所以这一个呢是双面的，应该是理解两方面理解。第三一个呢就是有害的一方面。第二个第四个啊，就是作为菌斑微生物的底物和营养，菌物和营养。那么我们说菌斑里边的这些个微生物对于我们的牙齿来讲是没有用的，你附着牙齿上有细菌干什么？我们的牙齿行使功能，不管是咀嚼功能还是美观功能，都不需要细菌的。但是呢只要有获得性膜，上面一定要附着细菌，因为我们口腔里面有细菌啊。那么附着的这些微生物的它的营养来自于哪里呢？就是这个获得性膜提供
所以它跟这个获得性膜上的这些有益菌或者是致蛆菌、有害菌，统统提供它们的底物和营养。也就是说，从另一个角度讲呢，就是说，菌斑里面的这些个微生物，包括致蛆菌，包括非致蛆菌，它们代谢、它们生存、它们繁殖，它的营养来自于哪里呢？记住，不是口腔，不是你吃的那些当时吃的那些食物，而是哪里啊？来自于获得性膜。所以这一点呢，就获得性膜现在就比较重要了啊。这是这个获得性膜的概念和获得性膜的功能，这个呢，在理解的基础上要记住啊。这个再一个呢，就是获得性膜的组成，这个了解一下就可以了啊。它的组成呢，无非就是因为它是个蛋白质嘛，啊不，它是一个生物膜，是个蛋白膜嘛，无非呢就是三大物质构成，三大物质构成啊，这个呢都是我们机体内的都是统一的，对吧？蛋白质、碳水化合物和脂肪，这个呢没有什么特殊的，所以呢也不需要你去，怎么去理解，怎么明白，就是知道就可以了啊。但是呢，上面这一个呢，但获得性膜的概念和获得性膜的功能，这个你要记啊。再一个呢，就是说这个，你比方说这个获得性膜这个，你能看见我这个激光笔看不啊？这个获得性膜的这个它的理解，你比方说表面下膜渗透到牙油质里边这个深度，你像这些东西，你在你这个职业是考试也好，在平时的一些职称考试也好，它这些呢都是出题的地方啊，出题的地方。那他说呢，你说哪一方面更重要呢？哪一方面不重要呢？实际上呢，作为以后你们从业来讲呢，整个书它都重要。但是作为我们这门课的结业考毕业考试或什么来讲呢，刚才我说的这些呢，我说的重点那都是重点，我不说的都不重要，就这种概念啊。但是呢，并不代表以后那个葡聚糖呢与细胞表面葡聚糖的这个表面的这个受体与蛋白的那些受体，这样呢形成一个配位体形成，然后它们蛋白之间呢形成一个强有力的结合，在这个阶段呢，这种细菌呢就非常强的粘附到这个菌斑上面去了。但是这个呢只是一个宏观的一个具体的机制呢，大家有兴趣呢可以去查文献啊，去了解，也可以呢是要感兴趣以后呢，你可以把这个作为研究方向啊，研究方向的目的呢是控制预防或者是控制疾病啊，这个呢了解一下啊。下面呢我们来看这个，讲到这个菌斑的释放因素，就是疾病的释放因素，菌斑必须在菌斑的基础上形成。然后呢讲到这个菌斑的它的构成啊，它的构成啊，那么菌斑里面呢，我们说它主要就是个细菌来制取。那么菌斑里面的这个微生物，就是构成这个制取的这些微生物，菌斑里制取的微生物大体上是个什么情况呢？我们书上呢罗列了一堆，罗列了一堆呢，还是刚才我说的，主要是变性链球菌的一个制取性，其他的研究比较少，大家看一眼。那这个地方呢，重点呢，大家呢，了解一下，知道。但是呢，到这个地方呢，也是一些个考试里边选择题啊，就是疾病发病期间呢，牙菌斑细菌的变化，什么意思呢？就是说，当一个疾病发病的时候，它里边的这些个有益菌和致蛆菌，它在数量和种类上是不断的在变化的，但是这个变化呢有一定的规律可循，这个规律呢是大家公认的，通过研究得出的一个结论啊。什么规律呢？就是在疾病发病的时候，也就是说这个蛆已经开始致蛆，已经开始坏的时候，这里面是呢前面的这四种菌，链球菌、乳杆菌、放线菌和酵母菌，这四种菌的数量是增加的啊，而疾病发病的时候呢，血链球菌啊、无忧氏菌
这两种鱼呢，它数量是降低的。我们书上有这个表，有没有？有啊。这个表呢，就是说它表现了一个什么呢？就是说，菌斑里边的致蛆菌，菌斑里边的致蛆菌和非致蛆菌，它的一个种类和数量的一个变化上，体现了这么一个，总体上的一个结论，总体上的结论。这个呢，你就要看一遍，你看一眼的话，就选择题，我觉得你们很容易选，对吧？啊，当然我们考试没选择题啊，你们考试就是结业考试没，啊，不会都比较简单了，也比较不是那么难的，就是没那么些。但是以后你们面临了那么多的考试，那一定是细了，不是说，这是大体上关于菌斑的微生物呢，非常复杂。我们呢，简单的呢，来了解一个总体上的一个变化规律。然后呢，大家呢，把这一部分书和这一部分的话呢，自己呢，根据你自己的理解看了一遍，可以了。下面我们看这个菌斑的物质代谢这一部分呢，也是你了解一下就可以了。什么意思呢？我们说菌斑，刚才说的这个它的这个物质组成。无非呢就是那么几大物质啊，那么这些个物质在菌斑内的代谢，所谓代谢呢，你们学生化对不对？生化的时候就讲这个物质代谢对吧？大家知道什么呢？在菌斑内的这些个物质代谢和我们以前学的生化时候学的那些物质代谢毫无二致，一样的物质代谢，它也就是说我们口腔牙齿它的这些个物质代谢没有什么特别的，或原来其他身体其他的那些个发达的一个物质代谢的完全一样啊。说不同的呢，不是说是代谢的过程不同，而什么呢？你比方说我们这个菌斑内它脂肪代谢，你说这个就微乎其微了，对不对？说不同的是什么东西呢？这个地方呢牵扯到一个概念，叫什么糖。就是说在菌斑内的物质代谢呢，最重要的是代谢什么？糖代谢，就是碳水化合物代谢。碳水化合物不就是糖吗？所以说糖代谢或者叫碳水化合物的代谢是菌斑内代谢的一个基础。其他的什么蛋白质什么脂肪它存在，你不能说你哪个地方绝对不存在，不会的，你没有人敢说这么个结论啊，它存在，但是呢对于菌斑对于龋病的方面来讲它非常的不重要的一个角色。但是糖代谢就是啊必须存在才能够发病的一个因素啊。那么我们知道糖代谢包括你们学的碳水化合物代谢最终产生的是什么东西啊？酸对吧？多糖单糖最后产生酸，这个酸呢包括什么？无机酸，也包括什么？有机酸。你看教材这一部分，这一部分我估计，你看是绝对糊里糊涂，肯定看不懂，对吧？这一部分呢，它就是说，也就是说什么呢？那一部分属于这个代谢，属于生化部分。咱们口腔编教材了，它这种也是。但是我们知道一个大体上一个结论就可以了，就说糖代谢。经过碳水化合物经过这个细菌的代谢最终呢产生了一个酸，这个酸呢对我们是极为重要的一个东西，后面呢谈龋病离不开这个酸。在这个地方呢需要大家这个明确一点的呢，就是说这个酸不要简单的就这么一个字酸，什么酸呢？要记住一个什么呢？就是说有机酸一定有，那无机酸也一定有。那么你这样的也有什么意义呢？你比方说我们口腔里边一个牙齿，这个牙齿呢它龋坏了，那龋坏怎么龋坏的呢？我通过上面的讲解我们知道一定是菌斑内的细菌对吧，它发生了糖代谢。糖是什么东西啊？是它的作用底物，就是刚才我们说提供营养和底物的那个底物。那么细菌为什么要代谢糖？它自行生存的需要呀，对吧？它在
里边的繁殖，它在里边这个要生存，它也是个生命啊，它就要提供自身的营养，对吧？那么它营养就得包其中一个就是糖代谢，它要代谢糖，那么它代谢这个糖，必然会产生酸，那么产生的这个酸呢，我们要记住，无机酸、有机酸，谁也不能否认，这两种只有一种，那不可能。你试验，你试试，你得不出这么结论。所以呢，得不出这么明确结论，我们就认为它有机酸，也有无机酸。但是这个地方呢，又有一个机制什么呢？你像这个无机酸，甲酸、乙酸、丙酸，一直到甲乙丙戊己庚辛那些，那是有机酸。无机酸有什么？碳酸。因为这些无机酸，它的来源，我们说它是溶于水的，对不对？它为唾液里边的一个口腔环境。那么我们口腔环境里边，刚才我反复说什么？有强大的缓冲系统，对吧？这个无机酸呢，它溶解于水，你产生量很小，一旦产生以后呢，迅速的被溶解，被扩散到口腔里边去了。或者说是我们口腔里面唾液的缓冲系统呢进入，把它给缓冲掉了，啊，对不对？碱性这些碳酸氢盐，这些缓冲系统，碳酸氢盐缓冲系统，那么它把它缓冲掉了，甭管是这个项还是这个项，缓冲还是扩散，那么这个无机酸呢，可能对牙齿往里渗透到这个牙齿表面去，发挥作用的机会就很小，只能这么理解，对吧？你不能说它没有作用，或者说干脆没有，这个不行啊。当然了，讲到祛病的发生呢，这个酸呢绝对不仅仅是细菌代谢它的底物产生的酸，还有很重要的一个来源什么，我们口腔内你进食也好，这个食物代谢也好，产生的那些个酸，你就是外源性的酸，就后面还要讲到哈，细菌它代谢它有几个方面，那么这些个所有的酸，通通呢会对牙齿产生一个破坏作用的，啊，这一点呢不能简单的去理解，不能简单的认为酸，那怎么回这个呢是很片面的啊，但是这个地方呢你牢记一个什么东西呢？三大代谢，糖代谢对于我们祛病来讲是最最重要的。或细菌因素和细菌因素是地位是同等的，没有细菌，所谓细菌支曲菌了，祛病无从发生，没有糖代谢，没有糖代谢，祛病也无从发生。所以说呢，你如果谁要是发明一种制剂，或者说是研究一个方法能阻断任何一个步骤，祛病都无从发生啊。糖代谢最终对我们牙齿造成损害的，对牙齿造成破坏的是什么东西呢？不是糖，而是那个酸。那个酸呢，包括有机酸，包括无机酸。啊，是这么个总体上呢，你这么去理解这个菌斑类的物质代谢和它对牙齿的作用。菌斑的致去性，刚才说了。上面呢，我们也大体上了解了这个菌斑的构成，菌斑在这个祛病发病中的作用啊。那么，它菌斑讲了这么多，那么菌斑是那个致去性是怎么致去的呢？同样的，根据上面的讲解，我们知道关于菌斑，它里面好多东西呢研究的已经不透彻。你比方说细菌，它是致去菌。到底有多少种？每一种致去菌是如何发挥对牙齿的攻击作用的？那不同的致去菌是如何发挥协同作用的？那么那些个非致去菌与这些个致去菌之间是如何发生拮抗作用的？统统的这一些都没有一个完整的一个结论，所以菌斑的致去性就无从得出一个明确的一个结论。那么到目前为止，和我以前学的一样，还是两种学说还是一样，没有什么进展啊。那么这两种学说呢，就非特异性菌斑学说和特异性菌斑学说，什么概念呢？
什么意思呢？哦，这个地方呢，我们说了这个油脂溶解的化学反应呢，就提出了这几个酸的问题啊，这个酸的问题。那么非特异性聚螨学说什么意思呢？我们教材上有啊，这个地方呢，这一个呢，就聚螨的致趋性呢，虽然说是呢不定论，不定论呀、啊，不定论，就详细的机制不定论，但是呢，聚螨的对于这个龋病的发病呢，又非常的重要，至关重要，所以呢，这个在有些个反正我见过就好多学院校，包括他们几个名校，他们的研究生入学考试还考这个题，考这个菌斑的致趋性，算说这个菌斑的致趋性。那么呢，你就无非呢，在具体的那些个细节上面呢，无非呢，你两大特异性，好，这两条不能丢了。考试一般都考虑定论，不会像啊，这个非特异性菌斑学说啥意思呢？就是说这个菌斑在致趋的时候不是由某种或者是某些细菌特定的细菌来代谢敌物产酸来破坏龋的啊、来致趋的，它不是由特定的，也可能呢某些人是这样，另外一些人产生龋病的微生物是那样，同一个人不同的牙齿，你比方说前牙，它的致龋微生物的组成可能是这样，那么到了后牙，它可能致龋微生物呢就变成了那几种啊，就是不定，不是说非得这几种微生物来致龋不可。龋病的发生呢，就是非特异性的，就是这是一个观点，这个观点啊。特异性菌斑呢，正好的相对，他认为呢，就说菌斑的致趋性就是某些个特定的致趋菌，它呢代谢它的底物来致趋的，这就是简单讲，就是他们呢有一个不同的观点。不同的观点，对于这个龋病的发生呢，有不同的观点。那么你很难讲谁对谁不对，因为你没有研究透，因为你不知道最终的结论，所以呢就很难讲。所以呢，这就是说造成了一个啊，就是说，如果说什么都有固定的结论，那也就不存在研究了，也就不存在什么费劲的学习了。我们只要知道就行了，对吧？啊，所以呢，学习困难就在这儿，不定。那么上面讲的呢，我说这个酸呀，在这里边呢，注意这一个，这个地方呢有一个符，这个符啊用了，这个负离子，负离子呢大家应该比较熟悉，口腔预防医学讲了没有？讲了是吧？在里边是不是恨不能的每天都说这个符啊？因为这个符啊，到目前为止就比较定论的。能够拿出来这个宣扬的，就是氟能够什么促进再创化，氟能够防龋，大点讲氟能够防龋，对不对？它是不是这么一个概念呀？所以这个，但是呢，这个地方呢，对于我们龋病来讲呢，要辩证的来看待这个氟，怎么理解呢？不能简单的认为氟只要有氟就能够防龋，氟越多越好，氟你不管你怎么用，错的，因为你们在以后讲到这个非龋性牙体有时候专门有一种病叫做氟牙症啊，就斑有牙，氟斑牙啊，这个。那么在一定范围之内，浓度一定范围之内，在一定情况下，氟确实能够增强这些矿物牙的再矿化能力，这个是毫无疑问的，氟离子。因为它，我们在学，你这是学组织学说，也还能够形成氟羟磷回石，氟羟磷回石。那羟磷回石是什么？是我们牙齿油脂的主要的组成成分。
肯定很什么，矿化程度相当高。但是呢，加上氟以后呢，它的基底氟化物方区的基底什么，就形成了一个什么氟羟磷灰石。那么这个氟羟磷灰石和氟啊和羟磷灰石相比，它的溶解性更小，它的矿化程度更高，所以所谓的方区就这么个意思。但是这个地方怎么理解呢？也就是现在咱们牙膏里边加氟，对不对？现在前一阵好像还要提出来说是要在这个水里边啊，不水啊，不是水里边加氟行，在哪？盐，在牛奶，对，在牛奶里边要加氟。后来呢，大家一家不是后来就啊，对吗？这个地方呢，你可以考虑一个问题就很清楚哈。咱们别的不说，就说这个牙膏。牙膏你到超市里去看，他把这个叫什么含氟牙膏，对吧？他把这个当成一个宣传点，当成一个卖点，这是谁做的？这不是我们口腔方面的这些从业人员做的，商家，他为了他的宣传需要，他为了他的产品，啊，他来做这个事情。但实际上，作为我们口腔从业者来讲，你可不能跟着他们去转悠，叫他们跟着咱差不多，对不对？那么，你这个氟化物牙膏就是咱们超市的，你们现在不知道，你们回家怎么知道你们家里那些家人或者你们朋友怎么用化物氟在这一点防区上怎么用，知道吗？任何人都可以用，什么时候都可以，是吗？还真不知道。这个氟防区是啊，刚才咱说的一种上，它确实是它有一定作用，但是对于年轻人、孩子、老年人，你不能用，你用就错了，对不对？是不是？年轻人为什么不能用？啊？氟牙症怎么发生的？那不就是你高氟吗？水里边高氟，那个氟牙症的人，你不少啊。那真是，就是说这个病真是咋的，真是有点冤枉。他被动的喝水，他去喝那个水，你里边就有，到现在还有些地方还是有这个水。当时我们在临床碰见这样的病号，我们都说开玩笑，就说你回去告他们去，就说你上的就是因为你们的水不合格，我这个牙这样的花钱，费事不美观，或者是怎么的，对吧？按理说的话，你应该是年轻，含氟牙膏不要用。用不但不利于这个氟啊，它能够形成什么腹骨症啊，它不光是对牙齿有影响，只要对牙齿影响，对骨头也有影响，全身的一个作用。老年人不要用，老年人呀，他骨质疏松啊，不要用。那么成年人怎么用？是用就好吗？选择性用就可以了，对不对？我们病人呢，经常问我们牙膏怎么选择好，你选择好。就是不能说越普通越好，你反正是越讲的花里胡哨的，那越不一定可靠。为啥？牙膏就起个什么作用啊？它不就是起一个机械摩擦，或者是一个，对吧？它就起这么一个作用。你说它多重要？你说它能发挥多大的怎么理？你真正对吧？它确实是氟有一定的作用是不错，但是你过度宣传那就错了。在这个地方呢，就是理解一下。理解一下这个氟啊。今天咱们讲到这儿，下一堂课呢，我们继续往后讲。